阿姨，这是你的。你也想吃啊？等我一下啊！你的冰镇酸奶吃吧，你也就配吃这个喽。看什么？吃啊！哎，傻狗，你喝马桶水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也就称喝马桶水喽。哼，看你能搞什么花样！这你的智商还跟我？哎，屎尿多！哎呦我的妈！你信不信我收拾你？喂！哎呦，有的狗狗水团肉，用来泡脚刚好哦。我这袜子还没掉色呢。还敢进京让我喝马桶水？以后你就喝我的洗脚水吧。哎呦我的妈！